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悉出没，正实相无人把。刹那灭却阿鼻业，若将妄以狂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沙劫，顿绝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劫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密。彼来沉静未成魔，今日分明悉剖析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实无生无不生，唤起机关木人问。求佛施功早晚成，放肆大莫把捉。即灭性中随影着，诸行无常一切空。即是如来大圆觉，决定说表真正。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觉根言佛所应，斋业行之我不能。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藏里称收得。六波神用空不空，一颗炎光色非色。尽五根得五力，为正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真捻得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调骨神清风至高，冒触骨刚人不顾。穷世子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霹雳节，道则心常无价真。无价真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不吝。三生四智体中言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解一切了，中下多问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构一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徒自疲。我闻恰似饮甘露，消融顿入不思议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诚无善之事。不因善棒起怨亲，何表无生持力忍？中一通，说一通，定会言明不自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空，体皆同。狮子吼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恼裂。相奔波似切微，天龙即听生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行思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亦禅，坐亦禅，以默动静体安然。纵亦风刀常坦坦，假饶毒药也咸咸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曾为人辱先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遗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住兰若，沉吟幽睡长松下。悠游静坐野生家，去即安居时潇洒。觉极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布施生天福，犹如养见色虚空。视力尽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莫，如镜琉璃含宝业。既能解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解。江夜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误入银匣体上衣。降龙波解虎袭，两孤金环名历历。
不是标行虚是词。如来宝藏清中基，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盈彻周沙界。万象森罗隐现中，一颗阳光非内外。豁达空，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睥睨额头火。舍妄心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为。邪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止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两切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比慧界，般若风息金刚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若怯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鼓，不持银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润无边，三乘五性皆行悟。写三把逆更无杂，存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叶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业一叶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计非数计，以五灵解合交涉。不可毁不可占，体若虚空无涯岸。不离当处常湛然，秘籍之君不可泄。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只魔得。莫时说，说时默，大师门开无庸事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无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床立中指，明明佛赐潮汐寺。第一迦摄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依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忘本空，有无记浅不空空。20空门言不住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横垢尽除光实现，心法双旺性即真。皆末法20事，众生湖泊难调制。气盛眼虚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厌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惜厌数更尤人。亦得不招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同坛林无杂树，亦密生成狮子树。尽尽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随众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野干竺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言顿教，莫人情，有疑不解直须真。不是三生逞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容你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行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
却被如来苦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顿结西行，多年妄作风尘客。众信邪错知解，不达如来言顿智。二乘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，一愚痴一小癌。空前纸上生死解，直指为业狂妄施功。跟进法中悉捏怪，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为了因须还宿债。机逢王善不能参，病疫医王尽得挫。在意行禅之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遗经在。狮子吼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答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密解。有二比丘幻银沙，玻璃银光真最洁。维摩大士顿除以犹如赫日消霜雪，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逢骨碎身为足筹，一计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伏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慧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夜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漫净土，唯见螳螂能计策。大象不游一兔尽，大物不积一小节。莫将管见棒苍苍，为了无经为君绝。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圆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圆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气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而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
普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莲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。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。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。各驾祥云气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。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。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收服南阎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刹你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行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10叩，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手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李清，各报自己姓名：张春美、燕江姓氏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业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三朝普渡，祈求三朝普渡，无灾无难，无灾无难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自导，世所自导，圣慈昭阁采纳，圣慈昭阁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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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好的。